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橘子。今天呢，我来给大家主持一期玩家之不可思议玩法。那么我给大家带来的是机械键盘如何玩。那这是我往期 DIY 过的机械键盘，我呢是将 PPT 键帽浸染成现在的这个样子。那这样子会让你的键盘非常的与众不同。那么今天给大家改造的呢是一款 2K 的小机械键盘。然后对于 DIY 玩家来说，最早去选择61键和87键的键盘更为保险，因为这样子换起来不会那么累。那么这款键盘本身是混彩的，然后键帽也是白色的。我现在呢是已经把它改造过了，大家可以看到是白色的灯光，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帖子上面之前的图片和现在的对比。那今天开这个视频是想教大家如何换灯，所以呢，首先我要教大家怎么去拆键帽。记得要先把灯光给关掉，然后拿出螺丝刀，把键盘给拆掉。市面上真是太多的混彩灯光了，不知道大家对于混彩灯光是什么样的感觉，反正我是很不喜欢，我喜欢单色的灯。什么样的键帽就应该配什么样的灯。然后我染的这一款叫做夏日香气，我觉得它应该是白色的灯，所以我就已经把这61个灯已经全部换掉了。现在重新教大家呢，也可以教大家怎么拆键盘。一般来说，找出所有的螺丝孔位就可以将键盘给拆卸开来。拆的时候要小心，不要硬扯，因为中间还会有一根 USB 线，所以呢要把这个接口给扯掉，然后彻底的分离底板和面板。好了，下面要教如何真正的来换一颗灯了。刚刚呢已经把键帽拔掉了几颗，因为灯呢是插在轴里面，所以呢是要把键帽给拆开。然后烙铁我已经加热好，右手拿烙铁，左手呢是抠住轴这边的灯孔，然后加热灯脚，然后左手慢慢的把灯脚给抽出来。好，灯已经拿出来了。那么接下来就换一颗新的灯，那这一颗呢是新的白色 LED 灯。之前的实验证明正极在左，负极在右，所以呢我把它继续插回这个轴孔里面去。那么轴孔呢插到一定位置的时候是戳不进去的，因为之前加热的锡已经融化掉了，所以呢要继续加热它。好了，放上去之后呢，最后一步就是给灯脚上锡。灯脚上锡肯定就要用到锡条，那么上锡这件事情男孩子应该会比我懂得多得多，然后我的做工呢也不是很好看，所以也没有想要教会大家做一个饱满的焊点啦之类的，反正对于我来说能用就行。然后两个灯脚呢不能连在一起，是要分开做焊点，否则灯会不亮。好了，我已经做好了，接下来就是验证这个灯到底亮还是不亮。只要把键盘再装回去就知道了。来把键帽装回去，然后呢怎么拆就怎么装键盘。我们把面板拿出来，对应好位置，然后把 USB 口插回去。再盖起来。蓝牙键盘的好处是不需要借助电脑就可以直接来看演示成功，把这个按钮打开。
检查一下，刚刚的灯全亮了，所以说没有失败。好了，以上就是第1期的内容，教会了如何换灯。那么如何进染睫帽和如何换轴，我们以后再来教大家吧。拜拜。